肥堂跑来告诉昌东，灰巴这些人在雅丹里发现了棺材，现在想要将棺材挖出来。昌东轻松翻上土台顶，查看各个方向，锁定一处后，带着叶流西赶了过去。期间两人亦步亦趋地跟在后面，叶流西还不忘打趣昌东，结果被他牵着往前走。灰巴这些人轮流开凿土台，只见半腰深嵌一口棺材，立刻将棺材五花大绑，圈绳上肩。棺材不应该埋在地底下。未能将其拉出，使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棺材嵌在土台里的末端突然松动，又因大力拽拉的缘故，几乎是滑脱出来。其中两人被重重撞飞，当场身亡。可即便是死了人，还是没能吓退他们贪财的心。灰巴嚷嚷着把人抬到边上，带着同伴继续开棺。此刻周围沙尘四起，隐隐有声音从远处传来，仔细听竟是低吟哼唱。看来这事儿跟我有点关系。叶流西感到非常熟悉，猜测棺材似乎与自己有关联。灰巴担心他们是要来分一杯羹。叶流西直言自己毫无兴趣。正当大家准备继续开馆，意外发现灰巴丢出去的铁锨横舞而来，灰巴应声倒地。众人看去，发现他圆睁着眼睛，脖颈处有血丝渗出，人早已没了气息。叶流西缓缓凑近棺材，哼着歌谣观察棺材的结构。这首歌你为什么会唱？我还能把它打开。昌东试图阻拦无果，眼看着叶流西一手掀开棺材，棺材里面叠放着几张皮影人，这些皮影和人差不多高，关节处有坠结，可是没有挑弦用的杆啊。什么意思？昌东拍了些照片，用布袋把尸体盖上，就跟叶流西回营地。没想到汽车里早已灌满沙子，沙子自己会开门。唐佛沙子像是有了生命，可以开门进车。此时肥堂忽然想起，琪姐，那天拽我的好像也是沙子。经过肥堂仔细观察辨认，基本可以确定他们在现代无人区的雅丹土堆里找到。这应该是汉代的画像砖，可我看这个服装不像是汉代啊。可疑之处就是汉代棺材里装着皮人影是唐朝的衣服。昌东觉得叶流西不像是一个在正常社会环境下长大的人。你特别习惯用暴力解决问题。昌东举出很多例子，觉得流西处理问题跟现代社会的人不一样，一点法律意识都没有。如果有那么一群人，他们本来就以关外为盘踞地，那对于他们来说，出关进关就和我们刚好相反。叶流西消化片刻，急忙起身拿过地图。如果按照歌谣里唱的内容来分析，这些人会因为某种原因被迫披家出了玉门关，东返无望，久而久之只能把异域当成家。肥堂醒来发现之前消失的车辙印和旗标全都出现，有信号了。唯独灰巴他们的尸体消失不见。一个晚上的时间，尸体跟棺材都消失了。快点，快！回巴尸体没找到，你们快点！是不是？是。刘西，走。昌东、叶流西、肥堂三人开着车沿路行驶，总算是走出那片诡异的沙漠。哎，你看，旗标又出现了。沿途他们发现失去的车辙印和旗标又出现了。总感觉就像有什么在引我回家一样。趁着肥堂去捡石头的功夫，昌东想起关于达尔伯流传的传说。一直以来，达尔伯流传了很多故事。对于那些传说、黑洞、平行世界、外星人等等，昌东从来没有相信过。可是现在结合这些天来遭遇的种种，推断他们极有可能是进入另外一个海龙堆，暂且称其为海龙堆2号。就是我们进入到另外一个海龙堆。如果孔阳的照片是真实存在，那他一定在2号海龙堆。所有诡异以及恐怖的事情都发生在2号海龙堆。或许孔央和队员们的尸体
也在这里。或者说，我们是怎么会进入到另外一个世界的？那别想了，回去。行，回去。